高教授，还有各位老师各位朋友，大家早。今天台湾古典诗的这个研讨，这个计划，那么针对我们一系列的演讲然后今天这2位都是大师级的人物能够来到我们成大，然后针对我们这个台湾古典诗的某些议题，尤其是城市这是2位都是最专长的部分那包括我刚刚在那个廖老师的研究室，就听他们2位谈到那个国土文化的部分很精彩其实这真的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今天2位教授也正是要谈这个都市这个文化的这样的一个议题就是都市变迁跟当前的全球都会区域浮现的这样的一个主题。那对我们这个计划，尤其今天在座的几乎大部分都是老师那就算是同学也大部分都是博士班的同学其实这样的一个议题对我们的帮助会是非常的大那因为今天时间很赶，我就不多说请2位老师开始，我们请那个夏老师高老师先请夏老师开始我等一下就坐底下聆听了谢谢。陈院长，各位老师、各位先进、各位同学，今天很高兴到成功大学来。对我来讲，其实有时候想想也很奇特。我在台湾60年，只来过成大，这是第2次。上一次是去年年底，那时候是成大的历史系要我来做一场演讲。我想台中跟台南也不是那么远，而且也有很多的朋友在台南。不过这里面也许就今天等一下夏老师会谈到一些这个都市的连接等等这些问题。我很高兴，其实今天进来，我觉得其实成大是一个很美的校园因为它有这样的一个历史的背景，所以它有很多那种我们讲岁月的那种痕迹在里面，这是一般新的大学是没有的。那当然，其实这个环境里面，我觉得不好意思这里没有工学院没有的话，假如有的话，我就可能得罪了这样。我觉得其实成大是应该好好把文学院弄懂。这个大环境，这个氛围，它是有那样子的可以涵养的那个环境的。我当然我们还要努力那今天会来呢，交给也我特别谢谢你们这是这个会议的这个邀请。说在老夏跟我们是老朋友这个我们也有好多的这个共同的学生所以你们这个邀我跟老夏来，其实我们是外行，真的台湾古典诗，说实在的，我真的是不但是外行，是外行但是今天会来，我想老夏跟我抱着一样的心情，因为我打电话给老夏的时候，他电话中大概有个几十秒钟，有点非常迷惑的声音台湾古典诗，你找我去干什么？其实讲老实话，我自己也蛮迷惑的，但是后来看了一下你们那个会议的这个邀请以及你们的主题，我一口答应，我说好，老夏走，这个他也就毅然决然这个就来了。因为什么？我觉得今后我们在学术、知识、文化这个圈子里，我觉得这个方向这条路是一定要走的。我们在过去都是自己尝试去筑一个城堡，其实每一个科系最大的问题都是这样，不但筑个城堡，还搞一个小的，因为大的搞不起来，对不对？不但有城堡，外面还有护城河再你不行的话，外面有个竹篱笆，守着护的都打死不出来，
我们正是因为这种的生态底下，其实我们的学术生命，在我来看，尤其高等教育，基本上是在萎缩的。你不要看楼一栋栋盖，那个生命是萎缩的，因为什么？那没有彼此互通的养分，能够滋润你新长的那个生命，你是不断萎缩的。所以呢，当时看到你们的邀请，古典诗，假如就是邀夏杜久来的话，哎，这就是一个突破，对吧？至少是把这个城门给打开了啊。那或者假如用比较另外一种讲法的话，就让老夏可以策马入林啊，有点这样的一个味道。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健康